陕西省长武县巨家镇马家村位于陕甘两省交界处，这里曾经一度交通不便，没有主导产业，群众收入单一。在2014年的时候，被认定为贫困村。此后，陕西省交通运输厅先后派出了6任驻村第一书记来到这里进行精准扶贫，终于在2018年的时候，马家村实现全村整体脱贫。今天就让我们一起走进马家村，并且看看那里的聚家集市。大家好，我现在在马家村上个苹果园。我们今天请来了村里的子老板为居家集市苹果代言。伴随着秦腔传统戏《夏河东》的曲调，陕西省交通运输厅驻马家村第一书记蒙海波正在为村里最主要的农产品之一苹果直播带货。上任以来，他带领村干部和村民们打造了聚家集市线上品牌。我去年9月份我来到这个村以后，发现当地村民每逢农历的3、6、9都有一个赶集的传统，他们会把自己的这个农产品、土特产都拿到这个集上卖。结果发现他卖的这个价格和网上和市场上的价格有落差，我就想着能不能通过一种在网络的销售提升它的附加值。有了把传统的聚家集市搬到线上的想法以后，蒙海波开始和村干部们一起鼓励动员村民将农产品进行更加精细的分拣分类，通过聚家集市统一品牌，根据不同市场需求进行网络销售，一改过去简单卖给收购商的传统销售套路。北方市场更欢迎的是片红，南方市场更欢迎的是这个条红。不同的果径，我们在挑选苹果的时候要拿这个套，像这个苹果的话，这就是85的果径。我们聚家集市就是根据不同的苹果的果径品种分类，针对不同的市场，这样的话才能对苹果产生更大的一个附加值。在镇上移民搬迁安置社区120平方米的房子里，村里曾经的建档立卡贫困户具小宁夫妇正将苹果装箱，通过聚家集市线上订单发往全国各地。平时的话，咱这不是，你卖给人家过上就2块多钱一斤。去年蒙书记通过这互联网，你说像有卖往上海的、江苏的、北京的、广东的，下来我算了，平均一斤苹果下来卖到5块多钱。站在那片黄豆地里，可以清晰地看到马家村正好位于陕甘两省交界处，四面被大山所环绕。这样的地理位置和自然环境曾一度限制了这里的发展。然而，随着聚家集市品牌越来越受欢迎，村集体开始通过流转土地扩大集中种植规模，大力发展种植产业，还特别为此修建了一条产业配套路。流转了我们这个村里面的这个130亩的这个土地，在杏树中间，我们套种了一些黄豆。在5月份，我们又用了不到2个月的时间，打造了4公里的这个产业配套路，就我们脚下的这条路。对对对，配套路修好以后，这些农产品更方便的去运出去了。通过发展壮大村集体经济，合理规划农作物种植方式，组织村民分拣包装，来提升农产品附加值，并将网络销售的收益以分红的形式返给参加劳动的村民。截至目前，马家村推行的扶贫增收三部曲，已为村集体带来50多万元的销售额和6万多元的利润。随着回头客越来越多，蒙海波意识到必须培养网络经营人才。原材料是选购，然后就是产品的包装，联系客户销售，他就手把手教我，反馈挺好的。就是说咱们的都是自产自销的，就是没有任何添加剂，人们吃着比较放心，比较健康，比较绿色的嘛。短短一年时间，马家村聚家集市线上品牌已经前后开发出面粉、大豆、蜂蜜等16种农产品，并辐射到全镇13个村，走出一条电商助农扶贫规范化、市场化运作的新路。如同这个苹果上这个贴字，经过风吹日晒，经过一任一任的这个第一书记和扶贫干部的不懈努力，当有一天我们走的时候，把这个贴纸揭下之后，这个苹果上深深地烙下了我们的足迹，我们改变了他们的理念，我们培养了这些扶贫的一些队伍，我们带来了一些产业，带来了这个就业的机会。总台央视记者陕西长武报道。